你覺得美股向好的勢頭是否好像剛才那兩間行那樣說，起碼去到今年年底都會繼續好呢？其實今年年底剩下不是很多時間，一個月我覺得那個變化又不會真的很大，除非接下來看到聯儲局方面的官員是更加硬，或者好像今晚出的 PCE 都再是有一個很大的一個升幅，高過市場預期很多，否則的話就應該今年的市場沒什麼太大問題，即可能高位有些整固，有少少的一個回調，但是又未必說即時出現一個很大的下跌，但是去到下年真的要小心一點，因為好像剛剛你都提到有部分的行呢都開始是警惕，就說那個是利率有機會是攀升的，因為你看回現在即整體那個利率期貨市場的預測呢，我講緊下年六月份呢就有機會是加第一次息，如果你說比較回是今年年中左右時間呢，當時候大家都只是估去到可能下年年尾才會真的開始加，還有加息的進度不會說真的很快，但是望翻近期的通脹都肯定即係唔會話咁快落得到啦，所以你話嚟緊提早即係收水提早加息咧，我覺得嗰個機會都係存在嘅。如果你話個即係長期債息繼續升甚至可能嚟緊升翻上去兩厘樓上咧，對於一啲估值高特別講緊嗰個即係盈利嘅 duration 比較長嘅公司咧，嗰、那個負面壓力比較大啲，即係譬如就話可能而家好多炒概念嘅元宇宙嘅股份啦，或者一啲電動車但係未有盈利嗰啲嘅公司咧，其實佢哋本身咧都係好靠一個概念啦，同埋可能大家 forecast 可能幾年之後才會有盈利貢獻，當你說那個 bond yield 在低位的時候呢，你 discount 回過來去現時的 value 呢，問題就不大的，都還是比較高的水平，但是當隨著那個是無風險利率或者個債息是上的時候呢，你將未來的 cash flow discount 回到現在那個的現值那裡，其實就會有一個很大的折扣，所以這方面對於為什麼說一些高估值的股份或者未有盈利的公司會有一個即殺估值的情況呢，咁呢方面我覺得下年嘅美股咧就要留意翻啲。咁但係當然你問我會唔會因為加息而令到美國有個好大嘅一個熊市會出現咧？我又覺得未必嘅。咁純粹可能針對一啲估值高啦，或者今年都升得比較多嘅一啲概念性嘅股份咧，出現回調嗰個壓力就相對大啲咯。係咯。